慢点，慢点。我就喝多了。没事，到了。这什么地方？我闻到海的味道。啊，你的观景大豪宅吗？让我看看海什么样。别以为我喝多了，知道你想干什么，但是我告诉你 ，no。宇哥，你想的太多了。我是看你喝成这个样，我怕你出事才把你带到这儿来的。得了吧，你一直都喜欢我对吧？我早看出来。别装了，你那个花花肠子我早看出来了。你不会告诉我你这么多年还一直喜欢我吧？你说的没错，如果我不是经常梦里喊出你的名字，我老婆还不至于张罗跟我散伙。真的？那我不又做了一次第三者吗？你以为呢？杨哥，我已经没那么可爱了。看看我，已经是半老徐娘了。不，于哥，你知道我有多爱你吗？别给我提爱这个字儿，你知道吗？人世间所有男女之间的爱都是错爱，你懂吗？错爱。错爱怎么了？总比不爱要好。况且，爱了，又分什么对和错呢？爱就是爱。胡说八道！错爱就是错爱。是你讲的，你说你跟你妻子的结合，就是制造了一场错爱，不是吗？对吧？我是说过，可是明明知道是错爱，为什么还要继续下去呢？傻呗！错爱就是错爱，错爱不如不爱，你懂吗？这是真理，真的。我想过了，但是我想不明白，我也不想明白。就算是错爱，我也要爱。我没有办法忘记，我不能不爱。于哥，这么多年来，我无时无刻的不在想着你，甚至于连入洞房的那天，我脑子里边想的都是你。咱们这么多年没联系，在那么大的北京城，咱们居然能够碰上，你不觉得这是老天的安排吗？你不觉得这是我们的缘分已经来到了吗？于哥，我也侧面的了解了一下你，我知道你跟他生活的并不幸福。既然是这样，干嘛还要继续下去呢？毕竟人生苦短，咱们都是30出头的人了，短短几年的功夫，青春就没了，还没来得及好好消费过，就要奔4张了。别的东西都能够攒住，能储蓄，能升值，但是唯独年轻不能。所以咱们必须要抓紧时间消费，甚至要不断的透支，因为没有任何人能够让它保值，没有任何人能够把青春留住。说句心里话，我每次去故宫的时候，都会情不自禁的犯点酸，喜欢低着头看着脚下的路，寻找那些叱咤风云的帝王将相和倾国倾城的后宫佳丽们的足迹。可是什么都看不到，连一滴尘埃都找不到，有的只是后人留下的几段文字和猜想罢了。而我们这些草根又算得了什么呢？如果说那些大人物只是一缕吹过的风，那我们充其量也只是风中连肉眼都看不见的尘埃。尘埃堆积在一起，就是沙尘暴，可以横扫千军。那你知道尘埃是靠什么力量凝聚在一起的吗？
什么？爱。昨晚。美颜，我敬你一杯。谢谢你还记得我的生日，谢谢你做了这么多菜，还有海螺饺子。我由衷的祝你健康、长寿，越来越幸福。干！包这么多饺子呀？啊！我不是要走了吗？我包这么多饺子，就是留着你以后吃。爸，我敬你一杯，谢谢你出钱为我妈治病。爸，祝你身体健康，永远都不生病。生日快乐！快乐！没事吧？来吃口菜，吃口菜。儿子，谢谢你，儿子，好久没这么开心了。爸，那今晚我就陪您喝个够，酒柜里什么酒都有呢。好啊，对，五粮液，那瓶五粮液，来，快！儿子，能陪爸喝酒了啊？行。志平，不行，他还是一个孩子，怎么能喝酒呢？再说你也不能再喝了，待会儿你爸还要回去。不回去不行吗？爸，您今晚就留这儿吧，儿子陪您一醉方休。看着我干嘛呀？打酒啊！哎，我陪你爸喝，你别喝。不行，我喝。没，咱们俩喝。你听我说，我喝白酒，你喝饮料，这儿子呢可以陪我喝点红酒啊。今天高兴啊，尽兴啊！今天我生日啊！你也少喝点。今天太高兴了，是我的生日。今天不仅是你的生日，曾经也是咱们俩的结婚纪念日。没事。我没事。慢点，没事。哎呦，注意点，这。我没事。再下一个。来，小军，来，去把你爸车开过来，去。来，我给你钥匙啊，钥匙。啊，我钥匙呢？想起来了，车没了。妈，他都这样了，别让他走了。你问你爸。爸，别走了，行不行啊？走？我往哪走啊？谁说我要走了啊？今天哪儿也不去了，走回家。哎，好嘞，回家慢点啊。这儿。不行，不用搀我没那么老，这点酒算什么呀？啊！来。
快去拿盆和毛巾，免得你爸吐在床上。没事，别拿我不吐，不能吐。哎呀，吃了这一肚子好东西，怎么能吐呢？哎，梅，你别看我这腿脚不太听使唤啊，这脑子还是很清楚的。哎呀，就是头疼，一跳一跳的疼。志平，那我给你按。妈妈，我要睡了，你一个人行不行啊？我行，没事儿，你去睡吧啊。那有事儿就喊啊。没事，真的没事啊。你抓紧时间睡，明天还上学呢，被子盖好了啊。好点了吧？哎，好多了。错。服务员，哥，别这样。干嘛呀？我还没喝够呢。服务员，哎，哥，喝的不少了，差不多了。差不多，差远了。你深更半夜找我来，不就为了喝酒吗？这喝不尽兴多难受。服务员，那咱们再要一瓶好吗？不，2瓶。好点了吧？哎，好了，梅呀，别按了，强多了。行，你去歇着吧啊。不累，不累。哎呀，怎么能不累呢？都累一天了。好了，上楼睡去吧啊。那我给你按按脚啊。不用。志平，你还记得吗？过去我跟你说过，我要学会做足疗，天天给你按脚。我真的照书还学了几天呢，真的。你还恨我吗？你觉得呢？你头又疼了，你快躺下，我给你按按。不用，我知道这头疼啊，可难受了，可。真的不用。那你睡一觉吧，睡一觉就好了。哎，美艳，你想什么时候回福利院呢？你能陪我回去吗？其实啊，我真想回福利院看看。说实话，我只要一想起福利院的那些事儿，我这内心深处总有一些东西在翻腾。那时候的事儿你还记得吗？我怎么能不记得呢？那你记得哪些呀？奶糖、肥肉，还有尿床。哎呀，这一件一件的，想忘也忘不了。还有，你13岁的时候啊，你不敢一个人睡觉，你老让我陪你。那些大孩子呀，都笑话他。他们说我天天给你喂奶，
还说你是我儿子。那个党美艳还住他们家呀？陆志平不是说给他找房子让他搬走吗？怎么还住那儿啊？哎呀，你问我，我问谁去啊？我看那个党美艳呐，是不想走了，想赖在他们家。这个陆志平也真是，就是找不到合适的房子，也不能让他住在家里呀。哎，就是住旅店，也不能往家里住嘛。我算是明白了，这事儿啊，还不能怪人家，是陆志平他有够心呐。不行，咱们呐，还得去找党美艳。陆志平不是不好意思撵他走吗？我撵了，我还就不信撵不走他了。走，咱这就去。哎，老头子，哎呀，怎么撵呢？他要是撒泼呢，那党美艳可不是个善茬子。你忘了上次我们去的时候？好了，行了行了，别提上次了啊。党美艳他要撒泼，就让他尽情的撒。哎，我跟你说，我就恨不得他打咱们一顿，正好报警把他弄走。啊，谁呀？你有事吗？我明天要走了，我来向二老告个别。那屋里坐吧。不了，这段时间我给你们全家添了不少的麻烦。那天呀，你们去宇哥家里，我情绪有些激动，让你们二老不顺心了。那个，你们二老千万别往心里去啊。那没什么。是啊，没什么，我们没往心里去。你真的要走吗？是，我真的要走了。你们二老放心，我再也不会去打扰志平，还有你们女儿了，永远都不会了。不过那个小军还要留在渤海，希望你们大家帮着照顾照顾。那没问题，妮妮可想他了，总是吵着回家，要找哥哥的。妮妮是个好孩子，你们大家都是好人，
好人。哎，宇哥，咱就吃点吧，我做的啊。昨晚时间刚给我打个电话，说他约的我。宇哥，明天搬回去住吧，他就要走了。你呢？我已经答应他了，陪他回趟平山，去福利院看看。好啊，重温旧梦。哪儿还有什么梦啊？已经过了那个年龄了。现在我连睡觉都很少做梦。陆老师，你能不能从头教我？我现在脑子里一片空白，什么都画不出来。能从头教我吗？那就先画梦吧。画梦？那是不是得忘掉现实啊？你能不能教我，怎么才能忘掉现实？怎么才能忘得彻底？怎么才能忘得一干二净？我不知道，也许，除非先要忘了自己。不过这样，那也就不是人了。宇哥，我想跟你说个事儿。什么事儿？算了，等平山回来后再说吧。这老陆家的保姆还挺能干的，上哪儿找的？可不是嘛，一天到晚起早贪黑，都不见他闲着的时候。哪像我们家那小保姆，懒的连油瓶子倒了都不带扶一下，晚上啊，从来都不洗脚就上床。可不是嘛，我们家那个保姆啊，活干的不怎么样，整天就张罗着涨工资，让我给撵了。对呀，现在想找个好保姆真难。哎，要不咱们去问问，雇他做我们两家的小时工，怎么样？行啊，去问问。走。大妹子，大妹子，忙着呢。啊，忙着呢。大妹子，你叫什么名字啊？我叫岛美艳。哎，大妹子，问你个事儿，陆家一个月给你多少钱啊？哦，我没别的意思，我们两家想雇你给我们当钟点工。雇我？对啊，我们两家都想雇你做小时工，这个价钱嘛，你开吧。我不是他们家的保姆。那你是他家什么人？就算是亲戚，远房的。嗨，这事给闹的，我们还以为你是他们家的保姆呢。不好意思啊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
没事没事。我说嘛，上哪能找这么好的？老头子，你又放上毒了。这阵子你抽烟是越来越凶了，一根接着一根。真是的，你不是说要戒烟的吗？你养了那么个好女儿，他又给你找那么个好女婿，我能戒得了吗？我都恨不得抽大烟了。那又怎么办呢？就算你抽上大烟，又能解决什么问题呢？哎，你们找谁啊？吴爸爸，你不认识我了？吴爸爸，哦，这不是美艳和志平吗？哎呦，这不是你们两口子怎么有空到这儿来了？来，快坐，快坐！哎呀，那我给你们倒点水去。不了，你快坐，快坐。哎，你坐。让我好好的看看你。哎呦，爸爸有什么好看的？都棺材瓤子了。你身体挺好的吧？哎，挺好。哎呦，美艳啊，您可是瘦多了。志平，哎，你都没咋变样啊，也老了。老了？当着你吴爸的面怎么敢说老啊？哎，你们俩过得挺好的吧？啊，挺好的。挺好的。那你还在当那个大教授？啊不，我现在在家里画画。哦，画家，好啊！要说咱福利院这帮孩子，就属你小子有出息。美艳，你是好眼力呢。哎，爸爸，哎，您怎么还在上班啊？这我都退休了，在家里待着也没意思，跟领导啊好说歹说，这才让我回来。我都这把年纪了，还能干啥呀？不就是看看大门吗？现在啊，都姓年轻人哦。是。哎，你们俩专门回来到这儿看看的？是啊，本来早就想回来看看你们，管你们叫声爸爸，还有那个乔妈妈、李妈妈，叫一声他们妈妈。来晚了，老乔他走了，是前年心脏病走了。那李妈妈呢？李妈妈她也去了，这是上个月呗，她就走了，肝癌。要说我们这几个老的呀，死的死，走的走，退的退，剩下的，哎，也没几个了。你看，你小的时候，你乔妈妈和李妈妈对我特别好，他们怎么就这么走了呢？我就是想当面管他们叫声妈妈，都怪我，我应该早点来看看他们。是啊，你要是早点来，还能见着你了。嗨，也没什么，黄泉路上没老少，早晚不都得见着吗？是，早晚都能见着。哎，你们俩那孩子怎么样了？挺好的吧？大概有14、15了吧？啊，是，都上初中了。哎呀，真快呀！说一说啊，像我们这辈儿的，哎呀，要该走喽。吴爸爸，我能再管您叫一声爸爸吗？哎呦，闺女啊，咋不能呢？你们这帮孩子这些年，人家找到亲爹亲妈的，一般就不回来了。那些还没找到亲生父母的，人不少都回来。他们回来干啥呀？还不就是为了叫声爸爸妈妈吗？
这人跟兽大概区别就在这儿。不管有多大，总忘不了自己的亲生父母啊。爸爸，闺女要走了，回家来看看，就是想跟你道个别。老哥，我敬你一杯，谢谢您的款待，谢谢你这些年对美艳和小军的照顾。来，哎，兄弟啊，谢什么呀？邻里邻居的啊，干干干！食材，来吃。邵大哥，那家搬来了吗？哪家？哦，这是买地房那家，还没搬呢。志平，一会儿你想上去看看吗？还是别看了吧。再说，也进不去。啊，对呀，人家已经换锁了。是啊，再也回不去了。美艳，我看你现在挺好，是吧，兄弟？多好啊！你看你现在到渤海，守着小军，我这兄弟又能照顾你。再说了，那渤海的医生医术又高啊，那渤海的空气多好啊，对你身体都有好处。你说是吧，兄弟？邵大哥，啊，咱俩得喝杯酒。邵大哥，这碗酒呢，就算我敬您的，也代表小军敬你。以后小军万一遇到什么难处，找到你，你千万别忘了啊，你是他干爸。美艳，你看你什么话说的啊？我什么都忘了，也不能忘了小军呢。啊，我喝了，你别喝了啊。嘿，哎，来来来来，快吃口菜吧啊！快，来兄弟，你也吃菜。邵大哥，啊，我还有一句话要跟你说。好，说。邵大哥，要是有来世，美艳，你跟老邵说什么了？你看，他脸都红了。我跟邵大哥保证，下辈子一定要嫁给他，就是一辈子吃糠咽菜，我都心甘情愿。老哥是个好人，难得的好人。兄弟啊，我虽然是个老粗，但我也能看得出来，你也是个好人。咱们都是好人，但愿好人能有好报。啊，来，兄弟，哎，多满了，好，我再敬你一杯。来，干了，来，干了，老雷啊！吃菜。怎么了，美艳？头疼啊？美艳，没，我就是有点困了。美艳，去医院看看吧啊！不要。美艳，你要是不嫌弃的话，到里间躺会儿吧，我这床单被套啥的都刚换的。行，那我就躺一会儿。哎，你们俩也少喝点儿，别醉了，
别醉了啊！你放心吧啊，不是明天才回去吗？今天晚上你们俩别住什么酒店，就在我们家对付一宿啊！我跟兄弟啊还得喝透。怎么不吃啊？妈妈做不好吃吗？那为什么不吃饭？哥哥怎么还不回来？吃你的饭，都吃了啊。那妈妈给老师打个电话，让你乖乖吃饭。喂，喂，宇哥吧，我是党美燕。宇哥，你怎么不说话呀？我跟你说啊，志平他喝多了，我怎么叫他都不醒。宇哥。志平，志平，宇哥电话。志平，你醒一醒啊，醒一醒，宇哥电话。喂，喂，宇哥吧，我是党美燕。宇哥，你怎么不说话呀？我跟你说啊，志平他喝多了，我怎么叫他都不醒。宇哥。
你受夹板气了。哥哥，妈妈，妈妈，妈妈，你看，这不是哥哥吗？回家。我们不等哥哥啊！我说回家，听到没有？走。哥哥，你快点，妈妈打了你呢！师傅开车。那谁啊？我最恨的人。李后妈。对，我恨不得杀了她。那个小女孩呢？是她女儿。那小女孩挺好的，还一个劲儿的叫你。那我也不会喜欢她的。你怎么又盯着我看了？哦。回家吧。你呢？那我也只能回去了，先走了，拜拜。妈妈，别锁门，哥哥还没回来呢。他有钥匙，走上楼洗漱睡觉。妈妈，我想等哥哥回来。等他干什么？妈妈，你不是说他就要搬走吗？我想跟哥哥玩一会儿。不行，上楼。小军，还没吃饭吧？我给你煮点饺子吧。哥哥，你回来了，我又有小鱼了，是大妈给我买的。哼，哥哥，你和大妈就要搬走了吗？谁说的？你妈说的吧？你告诉她，我和我妈哪儿都不去，一辈子就住这儿了，谁爱搬谁搬，听见没有？太好了，我也不愿意你和大妈走。哥哥，妈妈睡觉了，明天我再告诉她，好吗？好。
志平，我要是死了，你会不会想我？美艳，你说什么呢？我是假设，我要是真的死了，你会不会想我？美艳，这回去咱就住医院，别再胡思乱想啊！我现在就求你告诉我，你会不会想我？怎么能不想呢？谢谢。美艳，别再说这种话啊！躺下睡会儿吧。志平，你要想我的时候，就对小军好点儿。不管他怎么犯浑，你都要原谅他，千万别丢下他不管，行吗？我怎么能不管呢？他也是个苦命的孩子呀，咱们一起管他啊！志平，你能这么想，我就放心了，放心了。你看你，怎么又哭了啊？美艳，你躺会儿吧啊！不疼。志平，你能跟我梳梳头吗？你找那个房子在什么地方？要不哪天我跟宇哥帮你收拾收拾。不用收拾了。我的那个地方特别好，很干净。那月租一定很贵吧？艾米，要手头紧的话，告诉我一声，我帮你付啊。谢谢你，志平，你是个好人，我真的没看错你。小妹她妈真有福气。哦，对了，昨天晚上她给你打电话了，我怎么叫你都叫不醒。昨天晚上喝大了，我们俩喝了老白干，喝了1瓶半呢。哎呀，喝到后来什么都不知道了。以后啊，你要少喝酒，伤身体。哎，对了，宇哥说什么事儿了？什么也没说，可能是因为我接的电话吧，就什么都没说。你回去啊，跟他好好解释解释，他又要误会了。这回他不会再误会了。哎，美艳，美艳，你怎么了？哎，怎么了啊？我头疼，你去帮我买瓶水吧，我要吃药。好，等着啊，等着。来，水来了，来，给。药呢？啊？咽下去。我的那个头绳，把头梳上。
就叫医生。那天我真的叫不出来。我本来就比你大，你又不是没叫过，你肯定能叫得出来。过去在平山商场的时候，江大翠还说咱俩是姐弟恋，时间过得真快呀！我求你了，你就叫我一声吧，就叫我一声。要不然你小点声，贴在我的耳朵边叫一声好吗？求你了。别，我真的叫不出来，快躺下歇会儿吧啊！我就躺在你的怀里，睡一会儿，就一会儿，行吗？那些东西你都烧了吗？什么？画儿啊，什么画？在你抽屉里的那些画儿。马上到医院了啊！你真的不会有事的，要坚持住啊！小姐，你放心吧，我会照顾好她的。谢谢。叔叔你好，软卧车厢里还有人吗？啊，车上都走完了。啊，不对呀，我妈还没下车呢。你妈是一个人吗？还有我爸。哦，哎，你妈是不是瘦瘦的，穿那个灰色上衣的那个女的？啊，对呀，叔叔，她下车了吗？先生，您的妻子已经过世了。绝对不可能！美艳，我跟你说话呢，你听见了吗？美艳，姐，我叫你姐了，你听见了吗？你答应我呀，美艳，你答应我呀，姐。妈，你看看我妈，我是你儿子小军呀，妈，我求求你看看我，你别吓我了，妈，你看看我吧，妈。
在一起。他是我认识的第一个人，我怎么会去害他呢？况且他已经够惨的了，我怎么会忍心去害他？我怎么会害呢？伪君子，杀人犯！小军！叔叔，我要报警！别急，慢慢说，报什么警？这不是满身刀疤那孩子吗？怎么了？你爸是不是虐待你啊？叔叔，我爸和我后妈勾结起来把我亲妈害死了！你胡说！陆先生，这是你前妻的遗书。不可能！志平、小军，当你们看到这封信的时候，对不起，我真的不想让你们伤心难过，真的不想走这条路，可我实在受不了了。小军，妈上个月去检查过了，妈的肿瘤已经转移到头上了。你爸知道这事儿，他也是刚知道的。我万万没有想到，你爸他还要给我治，还要卖房子给我治病。志平啊，这份情谊，就是我到了那边，我也不会忘记的。可我明白，不管怎么治，我都不会好了。你们不知道我的头有多疼，真的太疼了。疼起来的时候，我恨不得用斧子把头剁下来。对不起，我知道你们一定会很难过的，我也不想死啊，可我实在挺不住了。原谅我吧，我走了，你们一定要好好相处，特别是小军，爸爸现在是你唯一的亲人了，你千万要懂事儿，别惹爸爸生气，你爸是个好人。妈在渤海这些日子，她受了不少夹板气，妈走了，你可千万别让她再受夹板气了。志平，万一小军不懂事儿，我求你无论如何看在我们8年夫妻、几10年姐弟的份上，更看在小军也是个苦孩子的份上，多担待点吧。我在那边看着你们，每时每刻都看着你们，你们要是不好，我在那边也不会安生的，我求你们了。孩子，还是跟着你爸回去吧。啊。叔叔，伪造的，这一定是他们伪造的。陆小军，你妈妈的遗书经过我们的专家鉴定，确实是他写的。以后你就不要乱猜疑了。小军，陆先生，你等等，我有几句话想跟你说。陆先生，我觉得世界上像你们这样的父子真是太少见了。我真不明白，父亲和儿子怎么能相处成这样？儿子是你生命的延续，可他现在怎么那么恨你，简直比仇人还仇人。这2天我一直在想，你究竟做了什么，才能把一个孩子伤害到这样的程度？我希望你回去睡不着的时候，好好的想一想。